每一个第一次，都是对旧命题的打破，对新未来的作答。今天，鸿蒙写下了他的答案。我们想让山与海在一起。我们想让地与天在一起。我们想让人与人、心与心在一起。我们想让鸿蒙成为连接彼此的桥。今天只需一点，就可以跨越东西；只需一瞥，就可以连通南北；只需一念，就可以手摘星辰。从一行代码的信念，到亿万双手的相拥，在一起就没有打不破的边界，在一起就能从裂缝里走出最宽广的路。在一起就能画一个包裹万物的圆。我们在一起就可以。